Hello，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欧乐奇的烧木柴的炉子。看一下整体的设计是3条腿带接灰盒的设计，3条腿呢是可以拆卸的，这样非常方便收纳。它呢腿虽然是活动的，但是非常的稳固，站3个人都是没有问题的。看一下炉膛，它采用的是2.7毫米的加厚钢板，肉眼可见的厚实。炉门呢开关非常的顺畅，在这里放入木柴。上面呢采用的是大小不一的，这样你上面放大锅小锅都可以，非常的用心的设计。选择这种产品呢，一定要选择质量好的，因为每天都要使用，对不对？选择欧乐奇没有问题。